大家好，我是小南，这个去赶回去，到时候他买个命，走，他先给我买个衣裳来，走吧，走吧。哎，钱老师都是弄起来了，啊？让不让你坐着？坐着。让不让我也看？我感觉那有点让。这个，拿吧，哥，你快点让。还是坐起来打。叫人家给咱冲冲啊！哎呀，我今天冲冲去头了，走吧。后头你还后头这包墩墩的，头上那都扁呢。这妈听你说，那气筒都给他打折打坏了。这做啥好吃的啊？对啊，我弄那，我捡个好大点油菜叶，我摘来摘，我戳戳匀了点，我哎戳戳晒晒，好菜呀，就是好菜，这好种，这比那黄心菜还好吃的，那就是的，晒晒了都能蒸包。你拿了，赶回，好，再见，再见。袖子还有点短呢。不是先胖啊，他是好菜，还是胖款的还咋着了？这不好菜呀，这在吗你？哦，这袖子好看。他这个早晚太胖了。胖的像个保安，就是不太灵的，像个保安，像个保安，像个保安，太胖了，一个小胖子他穿的，那不是，不穿哈，戴个帽子。他好看，感觉他有点亏待我。好看，要啥衣服要穿呢？这来给你弄个肩章。你这个，再让你这边下去了，快点快点快点，禁止闲人入内。上不来。要不要？就要着吧。要着了。人家说下保安了，不让我。这多少钱呢？170，还差不多上。我老说200块钱，他有钱呢，随便穿哪他不端着。哎，这天冷的很了，拉出去还有多少往里一包？嗯。俺过去了啊，没事吧？俺抓一下。妈。上街了，你买了啥？买了啥呀？卫衣。哎。
你去吧，去试试。这里是弄的啥呀，红珠？红珠。哎呀，脏活是吧？啊。嗯，我说的红珠跟外头红珠都有五年气儿。这不是我家的，咱不叫红珠这个吧？叫我洗洗。等我这里再看看。洗洗洗洗，好。我吃不完，我放这儿吧。有豆腐乳呀，我吃个豆腐乳呗。豆腐乳能溜吗？溜还不溜呢，那不溜着呢。那没人让我吃包饭也没在家呢，没的。给那咋着？给你留点咱。你不适合大款，就适合这小款，可怜。没那么高个子，那大款戴着不老迈，又不是大款衣裳。可怜可怜。这今儿这贴身穿，里头都不用再穿暖了。哎，这贴身儿。发暖。留一条弄发暖。嗯嗯嗯。吃那不吃那了。不咋吃那了，是哪儿不发？我皮肤不好，皮肤我要是穿着那青龙人裳了，吃那了我都没法弄。嗯。那来弄个扶手，洗着乖的，一两块钱也能把摘了三四。我拉他几年干的，但是吃三不知，我说找扶手，我这个也中，我摘了点。找饭那一年，然后一年不中，完了天我他妈这两年回来种甘蔗的，种甘蔗一兴饭的人咋可能对？那下边都套不进去这。不中了，这菜我种什么？可保险。就种吧，能种吧。哎呀，大话可说那儿了，你找咋种的？种过呀，俺爷那不是种过呀？那我啥种嘛？哎呀，俺也种过。他那都是这边去买的甘蔗叶儿，买的甘蔗叶儿上的饼皮。那我就问那小赵，俺爷种过不？种不种甘蔗要不是？种一点儿。哎。哎呀，不种。甘蔗是那搁搁嘛？他一亩地，我问的他一亩地都合一万多嘞。喝两万人喝，你一点儿混俩样的，嗯，哎呀，干嘛呀？你不是他谢过谢过，你谢过谢过，老是养你谢过的泡沫呀。这个是洗澡的泡沫吗？我老不知道，我要干要干，我不知道那是养干干活的泡沫呀。那干干活，俺回来都敢吭气了，哎，我都不知道了，再不知道恁懂。除了恁爸。哎，不知道喜欢啥呢，啥我也干不活了。你给屁股后点点点点，还小宝宝还干不去。俺爸干活了，你别嘟噜他，你不跟你母去了。你看不嘟噜他，我吃菜过来，伢再一嘟噜，我天天翻过来。吃好了吗？好了。我下不走了。去吧，跟着吧，跟着吧。别这样了。你问他钱多少，你怎么报销了？哎呀，你穿吧，你穿着冷不冷啊？有棉袄，还有棉袄嘞。给你拿个那湿棉被子。不要，走了，走吧。冷的着急，穿着薄盖脸的。这一个天都没就是十五斤的，十五斤点这车轻呢。是。没事，快吃两个，歪着找个放点饭。别拿了。啊？别拿了，小孩儿也不能混吃完了。一会儿演着吃吧。懂了。起锅烧油第一步。一勺油。拌一拌。倒入花椒、花椒。肉。翻炒的时候一定要摆出比较粗的姿势，这样炒的会更香。应该是都是这样的，刚才这样。疯子，哈哈哈哈哈！接下来倒入葱姜蒜，挖一点自己熟的姜豆，还有老板亲自熟的姜豆，
翻炒两下，再加入适当的酱油。水慢着开了，开滚下之后开两趟，这可能会多，就会盛开一点，没有。再让面片儿开了开，下锅中，然后汤面上开。咱大火每一两分钟。然后这碗汤嘞，就是这时候倒的吗？你先没把握要，先把碗里涮一涮。哦，看着就晕了。是不是？这就是老高的独家秘方啊。小鸡汤一般不爱涮的，这涮了了，你这点儿光挑面片儿，菜不多，咱弄散，拌匀就可以，然后就弄了。要调小火也不错。像明天两天都感觉这水快没了，都熟了。今天给一个特写啊，多小的火，就这么小。这焖面就是从炒菜到熟也就十分钟左右，就这快。这倒点酱油不好吃，酱油多。今儿中午就不吃了。这味道咋样啊？哈，有点干。焖面就是干，一会儿喝点啥？你倒点啥吧。你叔叔做的这个是他最拿手的，竟然说有点干。小丫头，我发现咱有问题。嗯，为啥吃饭好吃就好吃呗？等啥来是？等？嗯。这个嘛，那是出口气儿，是吧？面下去了，气儿你得上来，是吧？哦。吃。现在还是有点稍微热呀。